国戏曲人人爱，梨园闯关我挂帅，群星荟萃唱一曲，戏迷票友都期待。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朋友们收看《梨园闯关我挂帅》节目。我们的节目当中请来了歌唱家、影视名家、相声名家、节目主持人、外国朋友和草根明星，他们在戏曲名家的指导下粉墨登台，为大家演唱国粹。我们用热烈的掌声向他们表示感谢，欢迎，也欢迎他们的加盟，一起加盟到我们传承国粹、传承我们戏曲艺术的队伍当中来。要说到今天观看我们节目的观众朋友啊，在您观看的同时啊，千万不要忘记和我们一起互动。你只需要啊拿出手机，打开微信，摇一摇呢，参与到我们的互动当中，就有机会赢取精美的礼品。好，接下来呢，我们本场的挂帅人将一一出场。竹径尖子庙堂宽，壮怀的舒展，泽头九泉却为祸，天堰边对愁火源。我还没想啊，我得赶过过。小小燕黛玉是香啊，小小妹子哎，乖巧妹子哎。梅花埋在雪地里，芙蓉开在云雾中。两兄啊，若是爱我般，与我一同把家还。接下来上场的挂帅人来自安徽省黄梅戏剧院，是位黄梅戏名家，他今天为大家来反串京剧，带来京剧《野猪林》当中《大雪飘》一段，掌声欢迎周山。周山，安徽省黄梅戏剧院黄梅戏名家，出身艺术世家，嗓音圆润醇厚，表演自然朴实，先后在黄梅戏《十送瀛台》中饰演梁山伯，《天仙配》中饰演董永，《春香闹雪》中饰演王金荣，《雷雨》中饰演周冲，《牛郎织女》中饰演牛郎等重要角色，曾荣获安徽省黄梅戏大奖赛十佳演员称号，第二届黄梅戏严凤英奖大奖赛金奖，第六届中国黄梅戏艺术节优秀表演奖，是黄梅戏舞台上不可多得的小生演员。有请挂帅人周山。
讲什么雄心与霸心，火湾空怀玄理，初见叹英雄，生死离别早为难。舒展则投鸡龙泉，却为祸天堰边对愁火源、天哪天，莫非你也怕全奸老师呢，我们都非常熟悉，这是安徽省黄梅戏剧院的著名的黄梅戏演员。那么在演黄梅戏过程当中呢，我想呢更多的是三小戏：小生、小旦还有小丑哈。
对，这个黄梅戏啊，表现的这个题材大部分都是家长里短，非常接地气，表现这种英雄人物、英雄气概的戏相对的少，很少很少，很少，基本上没有。你演过没有？演过？没演过，肯定没演过。像林冲啊，像这个赵子龙啊，像什么岳飞啊，就这种大英雄人物，可能演的少。今天过了把英雄瘾。今天真是过了一把英雄瘾。虽然呢，这个800万禁军教头林冲，受到了奸佞的陷害，落魄沧州。但是呢，您把那个英雄气质和英雄的气概给大家呈现出来了，又英俊又潇洒。用热烈的掌声再次送给周山老师。谢谢。前面我说了，您是黄梅戏名家。嗯。今天呢是反串的京剧。刚才大家呢就以为您是京剧名家了，您知道吧？没听出黄梅戏的味道。我建议啊，您空口给我们唱两句黄梅戏，让大家感受感受您的本功。啊，那我就唱两句黄梅小戏《夫妻关灯》前面的两句开门调。好啊。好啊，我家住在大桥头，取名字叫做王小楼。去年看灯我先走，今年看灯又是我带一头。不觉来到自家门口，叫声老婆开门喽，老婆开门喽，来着来着来着。哎呀，真好啊。这个黄梅戏啊，有黄梅戏独特的韵味。嗯，我想的观众朋友是不是也特别想听啊？
2018第二季，梨园闯关，梨园闯关有好戏，梨园闯关有好戏，2018第二季，梨园闯关有好戏，2018第二季，梨园闯关有好戏，梨园闯关有好戏，挂帅登台争口气，挂帅登台争口气，挂帅登台争口气，期待您能，期待您能夸一句，期待您能夸一句。2018第二季，梨园闯关有好戏，挂帅登台争口气，期待您能夸一句，弘扬我们的传统文化，传播我们的国粹艺术，奉献给梨园闯关我挂帅的观众朋友。朋友们，为了衷心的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对梨园闯关我挂帅栏目的大力支持，我们每期节目在首播的时候都有摇一摇的环节，您拿起手机摇一摇就有可能获得长寿家族提供的天然矿泉水爱爸妈巴马水礼包，期待着朋友们参与。接下来为大家请上的这位挂帅人啊，是大家的老朋友了，同时呢也是我的搭档赵宝乐，今天为他助演的呢是一位专业演员，来自安徽省黄梅戏剧院的梅花奖获得者何云，他们要共同为我们带来的是黄梅戏现代戏二月当中的选段，掌声有请。赵宝乐，电视节目主持人，先后在综艺频道、国际频道、戏曲频道主持，精彩十分，与您相约欢聚一堂，同乐五洲，梨园擂台，过把瘾，快乐戏园等栏目，多次演唱京剧、吕剧、西剧、黄梅戏等剧中的经典唱段，主持自然诙谐，酷爱戏曲艺术。何云，安徽省黄梅戏剧院黄梅戏名家，中国戏剧梅花奖获得者，新世纪黄梅戏五朵金花之一，嗓音明亮甜美，扮相端庄大方，表演朴实生动，先后在黄梅戏《红楼梦》中饰演贾宝玉，《雷雨》中饰演四凤，《小乔出嫁》中饰演小乔等重要角色，是一位深受戏迷观众喜爱的黄梅戏演员。有请挂帅人赵宝乐、何云。
真怕碎了园中梦，你佛身上佛母宗，此身不知何去处，此心长留是桥洞，我在桥头盼归鸟，窗前守候暮不晨钟，今日相好，谢谢谢谢两位精彩的演唱啊！这个我看赵老师特别入戏啊，这眼含着热泪，是您受何云的影响，还是何云受您的影响？我应该衷心的感谢来自安徽省黄梅戏剧院的梅花奖得主何云老师，专程来到北京和我一起合作这段唱。这段唱我特别喜欢，因为小的时候看过电影《早春二月》。好多老年朋友都看过，那是孙道林先生和谢芳老师共同主演的。这部电影呢是柔石的作品，讲的是大革命的时候，这个萧剑秋跟这个陶兰冲破封建家庭的束缚，一段凄美的爱情故事。黄梅戏在这个名著的基础上改编，加进了现代的音乐和配器，包括交响乐。我特别喜欢这段唱，终于呢也是梦想成真，有一个机会在舞台上圆了自己一个梦。哦，从小有这样子的一个情缘在哈。那何云老师说说赵老师的这个表现怎么样呀？因为大家可能在镜头上看到很多都是赵老师在主持，今天呢来唱黄梅戏哦，咱们合作一把，我很荣幸，就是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黄梅戏，赵老师唱的好不好，观众是个评判，掌声代表起来，观众用掌声来表示祝贺。那两位算是第一次合作吗？在其他的活动当中合作过，但是在梨园闯关我挂帅这是第一次哈。那祝贺首演成功，谢谢。因为赵老师我们都知道多才多艺，他不仅喜欢黄梅戏，喜欢京剧、豫剧，好像各个剧种您都喜欢。如果说让您来比较的话，您最喜欢或者更喜欢或者喜欢时间更长的是哪个剧种？那从小呢是学习的京剧，因为7岁的时候呢就在爸爸的伴奏下我就登台，那个时候呢特别希望能成一个专业演员，专业京剧演员啊。是，后来没有条件，嗓音条件呢出了点问题，在变声期呢这个高音呢上不去，低音呢下不来，中音呢都不好听，所以说最后呢就说了相声改了主持人了。其实我呢唱得不好，原因是我是山东人，黄梅戏呢起源于湖北，兴盛在安徽，安徽的那个腔调呢我学的并不像，另外尤其是小弯小味儿我差的好多。但是呢我愿意登台唱的原因是叫大家欣赏到黄梅戏名家的风采，同时呢让大家呢通过我来演唱黄梅戏，让朋友们知道黄梅戏啊不仅有好多的像女驸马呀，打猪草啊，还有像这个天仙配呀，这种戏，还有好多的根据经典名著改编的现代戏。这些现代戏呢充满了时代气息，非常有魅力，非常好听，大家呢通过我一唱，希望呢大家都来唱，这样的话对戏曲的普及能够尽到我的绵薄之力。用心良苦啊。虽然您刚才特别谦虚的说对黄梅戏不是特别的驾轻就熟啊，但是您这安徽话说的不赖，说不好，要不您合肥话马马虎虎怎么讲？从肥东到肥四买日老母子对吧？在座有没有安徽的朋友啊？但是那个黄梅戏讲的是安庆话，安庆话就难度就特别大了。安庆话怎么讲呢？你给我们讲两句有特点的。大家敢，这个赵老师唱的好不好噻？
啊，好不好吃？好不好吃？这个歌音老师唱的好不好吃？两位老师唱的好不好吃？哎呀妈呀，全都改了，你忘了？谢谢谢谢两位精彩的演绎，谢谢谢谢。无穷，中国广播艺术团黄梅戏名家，黄梅戏五朵金花之一，凭借自身的音乐天赋和艺术实践，不仅拓宽了黄梅戏的音域，还发展了黄梅戏的唱腔艺术，将传统的艺术精华和现代艺术的新鲜元素融会贯通，形成了自己独具个性的艺术风格。代表作品黄梅戏女驸马、天仙配、红罗帕、孟姜女、无事生非、江姐、严凤英、贵妇还乡、太白醉等。2012年凭借原创舞台剧《严凤英》获得第22届中国白玉兰戏剧表演艺术奖，是当今黄梅戏舞台上的领军人物之一。孙雪莲，黄梅戏演员，曾主演《天仙配》《江姐》《女驸马》《泪洒相思地》《珍珠塔》等大小20余部黄梅戏剧目。她扮相秀丽，嗓音圆润，表演细腻大方。2007年在央视戏曲频道首届寻找七仙女大赛中荣获金奖。有请挂帅人无穷孙雪莲。
接下来上场的挂帅人是影视演员黑妹，跟她助演的是戏曲演员刘冰，他们俩共同联袂为大家带来豫剧《花打巢》选段。黑妹，小品影视演员，多次登上春晚的舞台。1998年春节联欢晚会与潘长江、大山合作小品《一张邮票》。1999年春节联欢晚会与范伟、高秀敏合作小品《将心比心》，快人快语，多才多艺，在多部影视剧中也有出色的表现。情景剧《家有儿女》饰演玛丽，电视剧《青岛往事》饰演少年满仓娘等。酷爱表演的她，在戏曲的领域也展露出了过人的天赋，在京剧、评剧、豫剧、越剧等剧目中也有精彩的表现，曾先后荣获文化部全国歌剧汇演优秀演员单项奖、上海白玉兰表演艺术奖最佳女演员奖、第五届中国话剧金狮奖，是一位深受广大观众喜爱的影视歌多栖演员。有请挂帅人黑妹。七奶奶，哎，车套好了，我知道啦。七奶奶，快上车，出去了。
且从五湖四海有为名，五湖四海有为名啊，那个呀嘿，都说我爱说爱笑，我这爱热闹又说我爱玩，先是亲七奶奶带不了我老脾气，我爱你身上那么劲头，哎依我看你青红皂白粉的青，我看你办事很公平，哎呦呦我的小小啊，我的脾气你摸得清，几句话说我的心窝中，谁要是和我对脾气，割我的肉吃我也不觉疼，我要是遇上那不平事哟嘿，我俩眼一瞪我扭下镜，我一脚踢他个藕花坑，老天爷要是得罪我，我也能把他戳一个大窟窿。齐奶奶，快上车吧。八年没有天，他可把我气，他请我罗福里梦中心，听说是戏。齐奶奶，快上车吧，去晚了就吃不上了。急急忙忙把事上啊，小猫，我倒在路。今天呢，黑妹给我们演了一个程咬金的要命夫人，告命夫人，告命夫人，这个告命夫人真要命，挺要命的。哎呀，这个活泼可爱，直来直去，很像你的性格吗？有点啊，是吧？啊，大咧咧，爱憎分明，是。只要你对她好呢，割块肉吃啊，都不嫌疼。对。如果要是不好的话，老天爷。他能给捅个大窟窿，是吧？这个人物性格很鲜明，从唱词当中就有了。是，这是豫剧大师马金凤先生的代表作品。对，首先感谢刘冰，刘冰呢既给你当老师，同时呢人家又把旦角的这个角色让给了你。听说连服装都是刘冰的。对，这身衣服都是刘冰自己的。哎呀，向您表示感谢啊！谢谢刘冰老师，谢谢。这个我是假程七奶奶。真的程七奶奶在这儿呢。没有啊，生活当中就是七奶奶。对，因为程七奶奶她是在舞台上是一个非常可爱，爱抱打不平啊。你看她三进三出，她是我这个小事儿是不计较，大事儿不糊涂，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咱们常说的一句话。叫戏曲小舞台，人生大智慧。感谢你们两位为传承戏曲艺术而共同努力，我们也向艺术大师们表示深深的敬意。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舞台上能够传承经典，继承大师的那些光荣传统，把戏曲艺术更加的发扬光大。
我们每期节目在首播的时候都有摇一摇的环节，您拿起手机摇一摇，就有可能获得精美礼品。杨寿鹏，北京京剧院杨派老生名家，出生于梨园世家，嗓音醇厚苍劲，台风稳健潇洒，中国戏曲学院中国京剧优秀青年演员研究生，首届全国优秀青年演员流派班学员，曾先后荣获北京市青年演员评比演出优秀表演奖、全国优秀青年京剧演员评比展演一等奖、全国青年京剧演员电视大奖赛老生组最佳表演奖。慎演剧目京剧《诗阶亭》《空城计》《斩马谡》《伍子胥》等。李玟，黄梅戏名家，先后为《天仙配》《桃花扇》《玉堂春》《孟烈君》《半把剪刀》等30余部电视剧演唱主题歌，被誉为黄梅戏电视剧主题歌专业户。在30多年的艺术生涯中，不仅先后主演了《啼笑姻缘》《木瓜上市》《长恨歌》《霸王别姬》等新创舞台剧，还复排了《天仙配》《女驸马》《牛郎织女》《孟姜女》《双玉蝉》《戏牡丹》《喜荣归》等传统剧目，演唱的《黄梅谣》《淮河柳》《仙女的传说》《黄梅飘香》等戏歌已成为经典曲目，广为传唱。曾荣获中宣部全国5个1工程奖、文化部文华奖、中国戏剧梅花奖、首届黄梅戏严凤英杯电视大奖赛第一名、第二届全国少数民族艺术节汇演演出金奖和优秀演员奖等奖项。有请挂帅人杨寿鹏、李玟。
看过好多人唱这段，看你们俩唱是一种享受。哎呦，没这个，他把这个樊家树啊，听不明白他的问话的这个过程，一步一步啊递进的关系表现出来了。邵鹏的确是个好演员，确实啊，邵鹏的感觉太好了。李文老师在台下一直说，你学黄梅戏啊，不仅仅是学会了音符。更主要是学到了韵味，韵味这个太难了。哎，这也多亏了李文老师。嗯，因为我们两个人是研究生班的同学，我听说了，同窗，没错啊。读了三年研究生，三年同窗，也没想到会有一天我们俩站在一起，演唱黄梅戏。那你得感谢梨园闯关我挂帅。没错，我真的要感谢咱们的栏目。同窗，同台。共同为大家奉献精彩，我太激动了。邵鹏黄梅戏唱的简直太好了，嗯，就跟那个黄梅戏的专业演员没有什么区分，是吧？啊，而且是专业演员当中唱的比较拔尖的那种。谢谢谢谢。但我不服气啊，咱俩在学校就是好朋友，嗯，他也教过我唱京剧，我真的希望有机会到这个梨园闯关我挂帅节目，我要唱京剧。好。那个、那我来陪着你，必须来个做工，没问题啊。好，好好教一教。没问题，没问题。李文老师呢，不仅仅黄梅戏唱得好，他在民歌方面的造诣也非常棒。哦，真的，这我没听过。他学习的是声乐的发声方法，哦，结合黄梅，所以是在演唱黄梅的时候呢，有一种特殊的气质和感觉。哦，那我们一定要听一听。赵老师过奖了。哎，尤其是把一些这个安徽的。民歌和黄梅戏结合在一起为大家演唱的这种歌曲特别受欢迎。哎呦，太好了。想不想听？想听啊。咱们俩走，让李文老师台上唱。好。来
中国戏曲人人爱，梨园闯关我挂帅。朋友们，我们本期的梨园闯关我挂帅节目到此结束，咱们下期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朋友们再见。再见。朱金尖子庙堂宽，装坏的书站则头九卷，却为何天堰边对愁何怨。想啊，我的干苦苦，小小燕黛玉是香。